度的彩节嘉年华是平镇地方盛事，众多表演队伍，这所有服饰道具都是乡亲总动员，全数自己 DIY。所以像那个鹅蛋脸的，我们就希望之后可以把它画得很美丽，好像是客家农村这里的林志玲那种感觉。运动场上，吉祥物麒麟一出场，抢尽风头。以麒麟当平镇代言人，也是大家集思广益的结果。地图上，平镇的地形轮廓和麒麟好像。给麒麟穿新的衣服，我们这纯粹都是环保的、回收的，完全废物利用。6000个回收铝罐，一片片裁剪、打孔、拼装，老人家们不怕辛苦，为自己故乡做点事的心意，全串在鳞片里了。让社区居民透过群体由下而上的力量，找到自己社区的一个特色凝聚社区的一个共识。今年社区大学成立创意工坊，请来老师现场教学，大家共同摸索怎么表现平镇的特色，说在地的故事，固有文化把它发扬出来，这样子觉得说。尽一点这个居民的义务。彩街好玩是什么？都好玩。都好，这个更好玩了。这个做出来有那个成就感。大头偶、土地公跑车、小天灯，好多人、好多双手，花好几个月的时间慢慢完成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么多乡亲热情参与，喊闹宴哦，好热闹哦。因为有节庆因为有节庆，有客家彩街嘉年华，对不对？那乡亲就是我们的主角，麒麟护平镇是客庄12大节庆的特色之一。一个节庆凝聚了社区的向心力，我们也在很多细节里看到了客家乡亲的创造力还有活力。喊闹宴哦，因为有节庆；喊闹宴哦，因为有节庆。